你是从一个月2个就开始走了。才1个月开始走了。啊。等你长大了，那儿登记又3万税啊！听见没有，慢慢。请沿 G85渝昆高速。读万卷书不如读万卷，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。对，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啊！那儿带你一直走。到了重庆的荣昌的一个服务区啊，这边的特色就是鹅比较出名。我去看一下这个服务区有没有卖，有卖的话去买半只。太多了。称半只。这看起来很有食欲。半只还是哪的半只啊？它是好久的？今天刚刚砍的。能不能花个大点儿的半只？那个嘛。整大半只嘛。你刚才要一只了。半只够了。这个鹿好香啊！这边还有鹅肝、鹅头，那边还有鹅翅膀。来帮我拿几个脚杆。脚杆啷卖嘛？5块钱够啊。拿个6个嘛，5个。2块。这个啷卖的5块。也是5块啊。拿个4个就够了。好，走了，买了半只鹅，几个鹅脚，还有鹅翅膀，中午可以吃。有点饿了，先啃一个饺。这个鹅儿骨头都有味道，是不是？晓得？啊，你在后头慢慢吃啊。连骨头都闻到了。你看那边全是山了，又进入山区了。右转往河港永川方向。这个地方农村就比我们那边好些，晓得？条件好得多。到地方了，妈妈。走，爸爸带你去农村转一圈。这中午大厨煮饭啊？辛苦了，几点钟走的？你辛苦些噻。我辛苦啥子？你辛苦，你看我的汗水擦了没？没，也是4分了。今天厨房的话就是临时开火了，还没有收拾。盖得好好收拾啊！别飞起啊！走，我先把你带上去休息啊。慢慢，你上去休息好不好？你跟妈妈去休息。帮我打个这个。耶！不哭，爸爸不要你不哭啊。把那边放得开心嘛，来小妞。哎，来这点遥控吧，不好玩儿。是。妈妈，你看现在带了有小孩出门以后就是包比较多啊，大包小包的，都是你的东西。哇！好，稍微休息一下，然后就下去帮忙。因为今天中午的话，就是在农庄里面自己做饭吃，但是现在呢还没有营业，都是自己人在做。好不好玩？好不好玩？